你们美国运通吹牛逼吹得震天价响，当我今天真的要刷卡的时候，你给我100万的额度，你是在羞辱我吗？问你们说这个额度怎么算出来是100万的？你们也不讲。那我问你啦，我缴了600多万给你们了，那我请问你，我现在的信用额度是多少？我觉得对不起，这个我答不出来。欢迎收看《超派人生》，我是主持人超哥。在你心目中，黑卡是不是有很多传说？黑卡拥有无上限的消费额度，还有一些传说是黑卡可以许愿。找私人管家帮你安排一些特殊的旅游行程。我们从小就是听着黑卡的传说长大的，毕竟黑卡也算是卡中的至尊嘛。那我自己本人也是在大概2年前左右拿到黑卡，但是在我身上呢，就发生了一件很有趣的事情——黑卡掉漆事件。我先帮大家科普一下，黑卡审核的时候必须要有哪些硬性的条件。首先，它会审核你的年收入；第二个，它要审核你拥有的不动产的价值。综合前两项呢，就是要超过1亿的身家，这是一个黑卡最基本最基本的条件。审核通过以后，它每年的年费是16万台币。但是你第一年你要缴交一个新的入会费，也是16万，等于第一年是32，第二年开始每年都是16万。超哥，你持有2年下来，你使用过多少次？因为我持有的时候刚好是在疫情的期间，所以我没有办法出国。所以你问我说你在台湾你享受了黑卡什么福利，我可以告诉你什么都没有。有啦，我用黑卡帮我订了一次餐厅。我们当初会申办黑卡，除了它是一个算是身份地位的象征以外，还有就是它的高额的消费，就是我可以去刷500万、1000万。如果我在欧洲买一只手表，买600万，结果刷不过，那不是很好笑吗？而且我身上不可能带这么多现金啊。那因为在台湾，你不是出外旅游嘛，所以你其实你的大额消费其实并不多。现在这个事件来了，我要跟各位分享的是，大家传的神乎其神，刷卡无上限的黑卡，在我上个礼拜六去远传飙到那个至尊门号的时候，因为我身上只带了300万，他们告诉我可以刷卡，而且可以刷黑卡，那我就很有信心的从我的小皮夹里面拿出我的黑卡递给他。但是首先呢，这么大额的消费，电信公司的员工一定会跟银行先召会，电话打去黑卡那边，他请我听，他说黄先生不好意思，你要刷608万，我现在没有办法给你这么高的额度。我当场听就火了，你知道吗？他说我们是照你过去12个月的消费习惯，然后去给你一个消费的额度。那你目前在过去12个月里面，你单月最多的消费可能在100万左右，你现在的额度我可以给你100万。我当场就火冒三丈，你知道吗？我说小姐，你在跟我开玩笑吗？你是在羞辱我吗？我还跟你讲说，因为过去12个月我们没有办法出国，我在台湾我一个月消费20万、30万，多的时候消费100万，那又怎么了？我给你申请的资料就证明我的财力超过1亿，你给我100万，我这2年就缴了48万的会费年费，你给我100万。我跟他讲，我太太苏菲，她以前是一个上班族，她在10年前拿到的普通信用卡额度都有100万，结果你现在给一个黑卡持有人100万，当我今天真的要刷卡的时候，你给我100万的额度，我说你是在羞辱我吗？我说你美国运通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如果他明白的告诉我们持卡人，我们的额度是多少，超过我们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解决它，那我觉得这样是合理的。可是偏偏美国运通都在跟你打太极拳，他绝对不告诉你你的额度是多少。出国如果他只有100万，那我要他做什么？我要它是什么？就是我到很多国家，我想买东西的时候不用被额度限制嘛。你去 Chanel， 你去 Hermes， 随便进去没有50、100，你怎么走得出来？啊，我拿这一张是去丢人现眼的，是不是？我他妈进去以后说啊，对不起啊，不好意思 ，Excuse me， 哦 ，It's my fault， 我的信用卡，我的 credit 不够。哼，我当我的。当我生气的时候，我会意外的增加很多英文的单字。那我们现在就直接打给美国运通，看看美国运通要怎么样给我们黑卡的持卡人，我们黑卡的会员一个交代。喂。喂，你好，请问是黄医生吗？我这边是美国运通。我上周有一笔消费在远传电信的时候，我要刷
600万，跟美国运通照会了以后，美国运通回复我说我的额度只有100万，因为参考我过去12个月的消费，你给我的感觉是侮辱性蛮强的一个数字是100万，请问你们到底是怎么算得出100万这个数字的？就我们所知道的，确实记账额度这个部分，它不会有一个明显的公式是可以让我们知道，或是我们接到这个客人电话之后，我们不会知道它背后有多少的，就是刷卡金额。你知道当场就差没有找一个地洞钻进去了，这个有时候是一种，我完全能知道。对，这个有时候是一种。你知道吗？信用卡的感受，真的确实信用卡的感受，因为这张卡片办理的时候是没有说是没有额度限制的，可是确实是这样告诉你，所以我完全能理解。你刚刚讲到一个重点，他告诉我们，美国运通宣传的是他没有额度上限。王先生，我可不可以请您等我一下？我请知道怎么处理这个，跟了解这个的同事，我再请他拨电话给您，这样子好不好？好，再麻烦你尽快好不好？他说，毕竟我们美国运通是标榜无刷卡上线嘛。而且当初确实没有明确告知。他们都是这样啊，你刚有没有听见？他都在打太极拳啊。这个没有一个人能接受的啦。喂，你好。哎，赖先生。王先生你好，是。你好，是尤俊。我们是不是老朋友啦？有啦，有王先生，是我知道，我知道。你知道？因为我有看到你那个就是同事有寄信件出来，我有知道说那个你刷卡遇到的状况。请问一下，这个额度到底是怎么算的？今天不好意思，请你不要介意我这样子问。请问你那个有没有这个录影或录音呢？目前3个摄影师对着我，我觉得 OK， 因为这个是一个发生在我身上的事件啊。你们是一个国际性的大公司，但是你们提供的服务跟你们宣称的其实差的非常多，而且我说真的，我非常非常生气。反正我先就几个点，我来做一个简单的回复。第一个就是这张卡片，就是它是一个不预设额度的签账卡，它是一个没有一个实际的一个刷卡的一个上限。但是这个实际刷卡金额多少的话，老实说还是需要透过我们的信用部的同仁那边来这个看相关的资料，然后给您做一个回复。美国运通从头到尾都在含糊其辞。真的，我根本就搞不懂你们的规则。我也跟你们的客服解释过了，我说过去12个月我们都在台湾，大家都没办法出国，没办法出国不会有太大笔的消费。你照我过去12个月的记录去判定说我只有100万的信用卡额度，但你美国运通当初审核我的财力的时候并不是这样啊。你要我带一个基础以上财力证明，也照你们的要求提出来消费，你要我怎么消费？过去12个月24个月我都在台湾，我要怎么消费？结果你给我一个100万的信用额度，你给我一个100万的信用额度，你给我500万，我还不会，可能还不会这么生气。你知道这是比例原则的问题，你知道吗，赖先生？是。你当我们美国运通相信你们这些会员都是小朋友吗？100万。是。我说你在侮辱我，真的是一点都不为过。我完全能够理解。那王先生，那不过我觉得我就两件事情先来回应一下。第一个就是至于说你这张卡片到底能够刷多少这件事情，好，老实说，对不起，我现在我真的打不出来。至于说，您说今天您有一笔消费，那假如你跟我说你要去 LV 买东西，可能你这次已经说预计了会买个什么300-500万，这个的话我们都可以就着您的卡片先帮您做准备。可能在平常刷比较少的状况下，还可能会有需要说，是否可以先预缴一部分或者是在某一些的情况下，是否可以跟您更新一下财力资料？我们绝对不是要刁难客户啦，这一点也请您先减掉。我今天如果要消费500-600万，我都需要预缴的话，那我持有这张信用卡的意义也真的不大。那我就美国运通，我就存在你银行存2000万就好啦。你的意思是这样吗？那我就跟我缴现金，背着一袋现金缴，没有什么不一样啊。好，黄先生，这逻辑不太通顺吧？好，黄先生，你说如果说超过1000万、2000万，我需要预缴。你懂吗？这个比例不对吧，赖先生？你懂我在说什么吧？问你们说这个额度怎么算出来是100万的？你们也不讲，规则也不讲。好，那我问你啦，我问你一件事情啦，我今天全额付清我的刷卡额度了啦，我预缴了啦，我缴了600多万给你们了啦。那我请问你，我现在的信用额度是多少？我觉得对不起，这个我答不出来，因为这个是需要透过我们信用部同仁那边，跟他们确认之后，我才能够回答你的。又是一个答不出来。
这样子给客户的感受度真的非常差，你懂我意思吗？是。你的回答永远是官方自视的回答。我想这个结尾我也会好好思考，我要不要留下这张信用卡？谢谢你们帮我订了一次侯部雄。对，就至少我这48万缴的不是血本无归，我至少有订到一次餐厅了。我们也算有缘呢，哈！你看我一年多前做第一集黑卡的时候，就是你的声音嘛，我们一码归一码。那希望我们私底下见面的时候还是朋友，你不会把我拖到暗巷给我看 body。谢谢你，赖先生。谢谢黄娟。谢谢，谢谢，拜拜。谢谢，好，拜拜。美国运通给的就是一个官方的说辞啊。其实整部片子我只有一个重点，就是在比例原则这件事上面。你的600万是你后来先存进去美国运通。再用美国运通刷的，没错，这样不就跟金融卡一样？那我办美国运通干嘛？对啊，100万，差不多起床都不小心提到了，还100万了。没啦，睡觉枕头就是100万，不太难谈了吧？那个脖子会扭到，难怪我最近脖子不太好。我说过，超白人生其实是把我遇到的人事物，好，身边的所有东西，我们都呈现给大家。但是我的个性是我从来不讲人家坏话。这一部影片，我也不认为我在讲美国运通坏话，我只是在告诉你，在我身上所有真实发生的事件。当你又听到这些话的时候，听到他官方的解释的时候，其实你会觉得心很累，你的神话破灭了一样。所以，赵哥，我们今天帮你准备了一个东西。这么残忍。我告诉你，它好不好用不知道，但是它真的很耐用。你看哦，你看它只有一条痕迹，它没有破。我剪另外一个缝啊，我剪另外一个，剪不破了。我已经压到底了，我的手都出青筋了，没破。只有两条痕迹，但是剪不破。我告诉你，现在拿去刷卡还是可以刷的。正面只有这个地方掉漆而已啦，背面就两条痕迹啊。美国运通又用另外一种方式修理了。我们有听说过一个传闻嘛？美国运通放在西装的口袋，然后被枪击，结果美国运通这个挡住子弹。我决定还是把它留下来，搞不好这个可以救你一命。今天一次破除两个迷思，第一个。美国运通的上限是有上限的，它绝对不是无上限的。第二个，人家说美国运通这个挡住子弹，连破坏剪都剪不掉。美国运通让我大开眼界，永远超乎你的想象。哎，我们是在帮美国运通做广告的吧？喜欢我的节目，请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我们带你看见不一样的美国运通黑卡。喜欢这个优质的创作者，就赶快去 follow 他哦！你有发现其他更具爆红潜力的影片吗？赶快投稿给达人秀吧！点击下方观看更多有趣内容。